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讲到这北韩十七日的官方媒体表示，在宪法内面要甲南韩列作是敌对国家，文告内面也使用大韩民国这个称呼，这也代表讲放弃几落十年来坚持南北韩统一的目标。就韩国的学者认为讲，这个代表朝鲜半岛局势正紧张，随时都有可能会战起来。两千年代过，迄阵的韩国总统金大中访问平壤，含苏东时的北韩领导人金正日，那饮酒，那开讲，双方官员搁唱流行南北两边的歌曲，咱的愿望是统一。不过东北亚的局势改变，南北统一的想法也伫因过身了后，拢乌有去。外电引用北韩朝鲜中央通信的讲法，朝鲜人民军总参谋部宣示，面对上主要的敌国大韩民国，必须要永远切断而且封锁两国的国境，并且以坚固的防御工事和两韩之间的非军事区 DMZ 加做军事要塞。个总参谋部个접경지대를그국경선화하고요새화하겠다는그런그선언을했어요그래서그선언에입각해서그행동으로보여준것이죠안전핀이제거된그런방아쇠의 손이이제그올려져서언제라도격발이될수있는그런아주그 위험한그런국면에처해있다고할수있겠죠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在2023年年底的公开演说就讲到，南北两边已经不是同一个民族，是伫咧交战状态的敌对国家。这个讲法甲长久以来南北韩拢接受的一个民族、一个国家的观念完全无同款。金正恩今年初又阁讲，必须要彻底放弃包含统一、和解、共民族这个观念。到四月，韩国发现北韩部队开始在 DMZ 附近大量带地雷，并且去阻挡战车向前的障碍物。日本时事通信社的分析认为，讲北韩当局了解家己的能力，无可能阻挡咱所讲的南北统一，等到可能和美国支持的韩国进行吸收并吞噬的统一，所以直接公开宣示放弃统一，来维持平壤政权的存在。公司新闻，戚家人编译。